贺宗伟求见。先把他带走吧，我晚点过来见他。是大人。范大人，贺宗伟又见面了。读书人不能做狗，也不该做狗。上次听了范大人的教诲，贺某受益良多，在此拜谢大人。这次春闱怎么没见你啊？贺某本该投身考场的，可这人间总有些事比科举重要。10年寒窗渐生仕途，对你来说，还有比这重要的？自然是人命关天，沉冤难雪。有冤情，你们应该找衙门的。本该是去衙门的，可听闻大人接手了春闱舞弊之案，这冤情只能求范大人来结。春闱之冤，这妇人的夫君是上届春闱落榜的考生，此人才学卓然，本该高中的，可到头来被人冒名顶替夺了官身，偏偏此事还被他知晓了。读书人咽不下这口气呀，便想着为自己伸冤。接着说。然而那冒名顶替之人是朝中高官的门生，谁曾想这高官痛下杀手，害了这考生的性命。到如今，只留下这遗孀在世，他却还想着为夫君寻回公道。贺宗伟，这件事情与你有关？我贺宗伟天良犹在。听闻此事之后，我便离开了京都，好不容易寻找到了这位遗孀，将她带了回来。大人，如今朝堂只有范大人您愿意为天下的学子做主，我只能将她带来见范大人。你为了这件事儿，春闱都放弃了？人命关天，义不容辞。你可否知道，那位害死你夫君的高官是谁？小女子知道。那就说出来。春闱舞弊，夺我夫君性命的，是当朝宰相林若甫。大人为民请命，天下敬仰。要论大义灭亲之举，普天之下唯范闲、范大人可为。无尘呐！严大人，严大人，找我。一个书生，一个苦主，告林相杀人灭口。案子我知道了，为何找我过来？死者住处不在京都，这案子得四处协办。不够。刑部、大理寺、京都府都得协办，人不能给出去。那当然，自然以监察院为主。这些衙门在哪儿，我都得挨个认。要不这样，跟各部打交道的事儿，你先帮我弄着。你想过没有，如果这案子是真的，你怎么办？长公主算是被你赶出京都，现在轮到林相，你怎么面对郡主？你想让我怎么做？把这案子转给我，我来秉公执法。你是怕我为难？我怕你徇私。谢了，不过这案子啊，只能是我。为什么？追查春闱舞弊是陛下钦定的差事，我无处可退。你觉得林相这案子，陛下事先知道吗？
别这么想，太危险。你去哪儿？相府。这时候去相府啊？你打算就这么站多久？别愁眉苦脸的，年轻人不能消沉。有人报案，杀人灭口是吧？听说了。是您吗？真要是我，你会抓吗？你要想大义灭亲，这会儿就不该来见我。你要是想徇私枉法，这会儿就更不该来见我。落人口实，小心被参。如果杀人灭口的真是您，我亲手抓您，无法面对婉儿；但我若是徇私，无法面对自己。还是心不够狠。所以是您吗？去年春闱冒名顶替，好像有那么点印象。好像。毕竟不是什么大事，用不着我亲自招呼。所以杀人灭口是您安排的？没有。治大国如烹小鲜，老杀人，这还怎么小鲜？不值当。所以您觉着这是诬告？倒也未必。我在官场混迹多年，门生旧故太多，自己都认不过来。这么多人，良莠难辨，总会有坏的、蠢的。那时候办理春闱一事的就这些人，若真有杀人，从他们查起，或许会有个结果。真不是您？绝不是我。苦主是亲自登门寻你的？是。陛下才把查处往日春闱的差事交给你，命案就送上门来了，可真巧了。若是这样，这几个名字未必扛得住。这个案子牵扯很广，一会儿我们会护送你们去大理寺。等到了地方，该问的也得再问一遍。你们记住，在大理寺堂上，不必慌张，不必多虑，一切都由我监察院做主。听明白了吗？学生明白。奴家明白。你拉这个有什么用啊？闲着也是闲着。院长，若海来了，有事啊？范闲查案的事，您知道了吧？知道。
林若甫为相多年，门生众多，要查他，靠年轻人不行。你刚才讲的这番话，他刚刚讲过。咱俩这话几乎一字不差。继续说。林若甫将来是范闲岳父，再怎么也不能让范闲去查呀。无论什么结果，将来让范闲如何自处，这话我也说过。你还说过什么？我意思，林相这案子要不换个人查。怎么没人？你这不闲着没事拉绳玩呢吗？我来吧，案子给我，我替孩子们接了。你这是何苦啊？他又不姓严。你让他接手监察院，咱们老一辈的，好歹要护着接。我看行。你一个户部的，就别管监察院的事情了，你接不了。为什么？人家点名让范闲，谁审还不是一样？监察院行事又不是儿戏。你让范闲查林若甫，这不就是儿戏吗？言之有理。你们俩还一唱一搭上了。这说道理呢。道理很简单，这个案子必须是范闲去查。天恩浩荡，你俩应该明白。这件事情救不了他。妇人，你何等身份，竟敢与相爷为敌？相爷与我有知遇之恩，此恩今日必报。拿人！追，让他跑了！严大人，杀人灭口的证据啊！受伤了吗？监察院威名远扬，有严大人在，有魏在，百姓是放心的。严大人，那好像是袁宏道，林相门客。别好像了，就是他。这年头，都把人当猪吗？退下吧。袁先生半道刺杀，未遂，这罪名可就坐实了。那是袁先生多年在我门下，撇不清啊。这袁先生为何要这么做啊？
我还以为你会问我，是不是我主使的？您又不是傻的。真想不到啊，这袁县城这么多年深藏不露，真没看出他究竟是谁的案子？已经不重要了。大人去哪儿啊？谢阳。往信阳去，长公主封地。袁宏道是长公主的暗子。嘿，范闲办案，长公主下套，不管怎么样都是别人，和那位没关系。范大人这话，我就当没听见。你听见，我也不会承认。院长，黑旗都跟着了，不抓袁宏道吗？林相现在奔宫里去了，范闲也跟着去了。他凑这热闹干嘛啊？没有办法的事。这看起来可有点范闲大义灭亲，亲自押林若甫见驾的意思。林若甫为官多年，门生众多，这样一来，都会恨上范闲。不怕，恨我的人也很多。你多大，他多大，这能比吗？不用怕，林相数十年风波看尽，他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哼，这局面了，林相还能自保？他有的是选的。范闲，待会儿见驾，无论我说什么，都别搭腔，当没听见。要不我还是别跟着进去了。那不行，你得在。要是能把袁宏道抓回来，让他承认是被人指使，或许还有出路。监察院真要抓人，早就把人抓回来了。二爷，老奴还在呢。我们说的话，你都如实报与陛下，这才显得坦荡。二爷，私下说不好吗？大公者向来无私。我刚才都交代什么了？一会儿陛下面前，无论您说什么，都别搭腔。陛下如果向你要态度，你就装傻。林相，坦荡，无私。都记住了。接下来这出戏，你要好好看，用心学，将来就是你和陛下搭台了。陛下，林相小放的人到。快给林相赐座。林相啊，朕这几天看了不少的折子，我大庆国是人尽其能，一片欣欣向荣的景象。多亏了你呀，你功不可没。这是我撞倒的。林相，坐。臣已年迈，老眼昏花，渺渺糊糊间冲撞了天子，还请陛下治罪。
哎，刚才已经说了，林相功高啊，何罪之有呢？陛下如此待臣，老臣百死亦难为报。臣说百死是成百上千的百，不是平白无故的白。好端端的说什么生死啊！人嘛，总有那么一天。林相正值盛年，为言过早啊！林相，此次前来，恐怕不同于往常吧？陛下，臣有罪。起来说。臣这些年劳神费力，心神俱损，如今满头华发，百病缠身。臣这般残躯无力国事，尸位素餐，心中难免惶恐，恳请陛下放老臣告老还乡。百病缠身。范闲，臣在。你觉得林相说的是实情吗？回陛下，臣年纪小，看不清楚。你不是学医吗？学的是毒。会把脉吗？那倒是会。来，给林相把脉，看他都有什么病。回陛下，还行。什么是还行？从脉象上看不出异常。上年纪了，不算病症。哼哼，林相啊，你不是说你百病缠身吗？臣方才碰到椅子，陛下不是瞧见了吗？眼睛都不行了。哎，范闲，眼睛不行，这脉象看得出来吗？那看不出来。臣驾前失仪，若无眼疾，岂不是死罪？叶落归根，晨起骸骨，但求归葬乡土。林相，你劳苦功高啊！你这一走，满朝的官员恐怕都不干了。陛下错了，这些年臣身居高位，享尽荣华，为国效力理所应当，怎敢言功啊？能说无过，亦是侥幸啊。有功有过，两不相欠。年纪大，欠不起，还望陛下恩准。真是舍不得你啊！臣感激涕零。你若走了，谁能做宰相的位置？如此重任，自然是陛下权衡，臣不敢妄言。可是举目望去，满朝文武，能有学识、有眼界的，恐怕没人能胜你吧？这真没有。若是有人强过老臣，这么些年，这宰相之位就不该是臣的。我要说有人能接我班，这说明什么？
说明朕不识人呗。所以，陛下何等眼光，怎么能看错人呢？所以这个宰相的位置还是林相的。可惜我老了，陛下也不用担心。臣告老后，陛下可以慢慢找，慢慢选，总能找到最适合陛下的百官之首。林相，你的门下门生众多，哪些可以堪以重任？能否列个名册？朕日后好提吧。臣为官清正，不搞这一套。林相也会这一套，是吧？不敢。陛下眼光胜过老臣100倍，臣不敢。什么时候动身？即刻离京。范闲和婉儿的大婚将至，你不再等等吗？不等了，归心似箭呐。可惜啊。想问林相，此次返乡是否孤身而行？正如陛下所愿，臣孤身而返。臣那个儿子心智不全，千里迢迢远归故里，怕他意外，所以这个孩子就不带着了。范闲，大宝平日和你走得近，还得麻烦你来照顾。转天我将人送到你家，当然也不会亏欠你，吃喝用度全在里边。这倒是不必了。不能克扣饮食，这可有陛下为证。林相，朕送送你。陛下，这个老狐狸，临走还挖了个坑。史国真要告老还乡？会师榜单，杨万里被替换，结果又如何？礼部尚书郭征被陛下贬出京都，发放江南了。成为造假，就贬了一个郭征，这算不算不了了之啊？其实结果只有一个，让你彻查往年舞弊，借命案送我一程。陛下的幻象之心藏得够久啊！所以这一步一步，都是为了您。就是为我准备的。哎呀，我还想着，这为什么非要让你做剧中郎啊？现在我看明白了，原来这春闱是为我准备的。老二以为给你下了套，结果被陛下当了出头鸟，借势而为，不着痕迹。陛下这借力打力的手段，真是炉火纯青。哎，
你得好好学学。这可太难了，我恐怕学不会。哎，其实啊，也没那么难。说白了，君臣将相跟唱戏一样，唱念要真，心里要稳，就那么回事儿。我考考你，陛下为什么要让我列出门生旧故的名册来？您在朝中为相多年，人脉甚广，交出名册，选下一任宰相时才能避开您的影响。所以，我不能给。人脉是我立足的根基，我不交出底牌，就还有回到京都的可能。那陛下也不逼问吗？我刚才的意思就是，君臣之间就像在下棋，对弈时心要稳，落子要狠。大家都心照不宣。这些要是您不说，我是真看不明白。我再考考你吧，我为什么把大宝留下？为了我。这些年，我也积攒了不少人脉。我这一走，麾下的门生或许对你不满。毕竟这件案子是由你引起的，偏偏这种事也很难说得清楚啊。大宝留在我家，就不必解释了。陛下让你把我逼走，就是要你做孤臣。我懂。你懂个球！陛下要的不是你要。我们做臣子的最刺激的是什么？不就是跟陛下斗吗？我斗输了，接下来就该你了。叔，小点声。行了，我要走的人了，笑笑不打紧。那个考生命案怎么办？什么命案？哪儿有命案？贺宗纬接旨。陛下口谕：贺宗纬身为学子，集才德智，皆有所长，其事难得，特有恩旨，免试拔擢，任督察院御史一职，即刻上任。陛下万岁！万万岁！好好做事，陛下对你有期待。臣愿呕心沥血，拼尽性命，为陛下效忠。诸位，都请起吧，都起来，都起来，都起来。严大人，今后你我同朝为官，多多照应。先把大理寺这一趟走完吧。什么大理寺啊？命案会审，
你这就忘了？我告了，严大人。你当我朝法度是什么？严大人，您误会了。严大人，实在是死者遗孀伤心过度，不力为继了。便如贺大人所言，小女子不告了。您看，人命关天呐，岂是儿戏？严重了，严大人。这还未在府衙立案，倒也不违法度，只是叨扰了小范大人。回头贺某亲自去范府谢罪。严大人，你海涵。严大人，要不这样，贺某自己参自己一本，恳请圣裁，行吗？刚才拦路杀人，也算了。得饶人处，亦当宽宏。您觉得呢？哼！会议处，恭送严大人。你今天的曲子弹得不好。这儿弹琴，心慌。大宝，别。住到范闲家里，要听话，要知道叫人。爹放心，大宝会听话的。把自己的衣服整理好，啊，干净一点，别跟别人吵架。如果受到什么委屈，就跟范闲和婉儿说，明白吗？爹放心，他们俩一定会帮我的。大宝，爹接下来的话，你可能听不懂，不过也没关系，你只要记在心里就行了。你记住，人是会变的，人是会变的，所以不管别人说什么，都别信。你只要相信范闲和婉儿2个人就够了，明白吗？只相信小贤贤和婉儿。小贤贤这个称呼以后就私下叫啊，有别人在，最好就别叫了。怕范闲心里不高兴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爹。小贤贤不会因为这个生气的。爹当然相信范闲和婉儿了，不然也不会啊。但是万一，爹只是说万一，有一天他们俩不那么喜欢你了，也不太爱跟你说话了，你就试着安静一点，自己跟自己说话，自己跟自己玩儿，你就全在那儿，慢慢的活，就好像玩一个尽量不打扰别人的游戏，明白吗？为什么，爹？
他们为什么会不喜欢我啊？爹也觉得他们不会，爹只是说万一。我懂，人是会变的。大宝真聪明，就算有那么一天，也没关系啊。这世上没有人天生应该对你好。在世上，没有人天生就应该对我好。爹例外。爹例外。对，爹例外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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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好。小小的放在这里面，往里面放。快去上我爹那儿把大宝带过来。留一个位置。范闲把金榜换名的事捅到圣驾前了。那不止，陛下把这几年的舞弊案都丢给他了。可金榜上冒名的，毕竟是你的门生。母后，我觉得范闲说的对，这事不是我安排的，终究是隐患，莫不如光明正大。至于门生嘛，也不差那一两个。话是这么说，终究落了你的脸面。我哪有什么脸面啊？你是太子，正因为是太子，才要不得脸面。人呢？啊？人？不是都让老邓带着去封考院去了吗？你瞧我这脑，来给我吧。别，大人，我不累，我都抱会儿宫里的东西。还得辛苦你去给邓子岳传个话，春闱放榜，一刻不能耽误。哦，那榜单呢？自然要把杨万里的名字改回来。那谁改？不会吧？不是，这么多字儿啊！啊！咱不就把这个名字一划，写上杨万里3个字不就行了吗？哦，道理倒是没错，毕竟是金榜嘛，直接在上面修改涂抹，有失体统吧。是哈。可是这万一我错了一笔呢？祁年兄，凡事还是多往好处想。有什么好处？比方说，手抄金榜者，从古至今唯祁年兄一人耳。那是啊。可是我这，不，这万一错了，哎，老邓，还是你来吧。哎，使不得。大人是吩咐，您错了。不，你的字儿比我的字儿好。那我命也好呀，我不用做这事儿。按理说，此事该当礼部的人动手才对。大人说了，这放榜之事啊，年年都是礼部来做，他们也累了啊。今年呢，就让咱们医处替他们分担了。
可也用不着这么大一张吧？大人还说了啊，这届春闱啊，要的就是个公平。之所以用这么大的榜，就是要昭告天下，公平。那既然这么重要，应该大人亲自提笔才对。你这话能不能过脑子啊？大人那笔字儿，啊，哎呀，确实是，大人亲笔的话会伤了自家颜面。哎呀，再说了，大人现在正忙着呢。陛下把这些年的春闱舞弊案，都扔给大人了，大人正查案呢。哦。都是些陈年旧案呐，从何查起？不是你能不能不说话呀？我这万一写错了呢？我也是担心大人嘛。在牢里查。牢里？哪里的牢？咱医处自己的牢里，别说话了，行不行？哦。哦。哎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看看歪没歪？秦天兄，无从判断呀。这看不出来吗？委实看不出来呀。就这么着吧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陪我爹呀。不是，我是说医处的地牢你怎么进来的？我跟王启年说了，老王就让你进了。一开始不同意，然后呢？后来我就问他，我说我回来京都算不算是暗中行事啊？那当然算。他也是这么说的。然后我就问他，那既然是暗中行事，目的不就是不被别人发现吗？那我待在地牢岂不是很合适？你这什么话？居然很有道理。然后我又跟他讲，我说范闲求我爹做事，事成之后，万一他要杀人灭口，我要是跑了不合适啊。所以我要跟我爹待在一起，待在地牢里。如果你真的要杀人灭口，大家都方便。爹，然后王启年就让我进来了，喝茶。你就不怕我真的杀人灭口？你不是那种人，这么信任我？也没有什么信任不信任的，我就是想跟我爹待在一起。老夫也要感谢小范大人，把我从刑部调到医处，在这里住着，舒服多了。待几天就放你出去，放心，不灭口。其实，这些案子我多多少少都知道一些。能查吗？查是能查呀，但是查完了又能怎么样呢？说到底，能往春闱里塞人的就那么几个：太子、皇子、长公主、林相、陈院长，还有军部老秦家，这几个哪个能治罪啊？放心，我不傻。没想要把这些大人物拉下来。小范大人明鉴。背后的动不了，还有办事的。从中调停，收取钱财，这样的官员也不在少数。动一批吧。
最起码几年内让动了心思的人知道害怕，这样公平多少也能保住些。要查办事的，差不多都是礼部的。礼部清官多还是贪官多？大人，你觉得拿多少银子算清官啊？郭先生莫开玩笑，是大人先开的玩笑。那就一个一个查，犯错的都不放过。那既然这样，我给你列个名单。这些人办事毛躁，从他们开始会简单些。麻烦了。其实这案子最重要的是那些苦主。什么苦主啊？那些被诬陷的、被收买的、被改名换姓的考生们，他们就是苦主。办案嘛，总得需要原告嘛。多谢郭先生提醒。不要谢我，是天下学子该谢小范大人。严重吗？扫清积弊，还天下读书人一个公平，再怎么谢都不算重。谁找我？在门口。小贤贤，太保，快进来！你出来吧！你进来！你出来嘛！你进来吧！哎呀，你就出来吧！你进来我就出去。我进不去，你快出来嘛！快！刚才叫你进来，你怎么不进来啊？不行的，这里是你办差的地方。如果我进去做错事的话，别人会笑话你的，你就该没面子了。胡说，谁敢笑话你？进来看。不行啊！我就来看看你。谁带你过来的？啊，袁先生啊？啊，就他一个？袁先生陪着爹放心。那肯定的。小贤贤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爹要请你喝茶。世伯要是找我，随便找个人叫我一声就行。干嘛还让大宝亲自跑一趟？大宝他自己也想你啊。大宝性子纯真，难免会受欺负。以后麻烦小范大人多照应着点儿。话里有话。大人，您想多了啊。老夫还有些杂事要办，麻烦小范大人陪着大宝回府。你忙你的。放心，就算你不说，我也护着大宝。袁先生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古古怪怪的。是不是因为他的堂人太小了？有可能。陛下让你查近年春闱舞弊，消息传得这么快？不瞒你说，这些年往榜单里塞人的事，我确实也做了不少。真要查，第一个查我就行。别看了，没试探。说真的，这能怎么真啊？你接手此事，转眼间全城传遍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陛下要让你借机扬名，为接手内库做准备。我知道，今日上殿，陈院长提醒我了。那你怎么办呢？真要查，查谁？查谁都是祸事，不小心就会树敌无数。既然如此，不如就查我算了。我提前弄几个人，到时候扔给你。一来给陛下有个交代，其次
能替你护着点儿。做官嘛，过于悍勇，下场堪忧。世伯真是如同蜡烛一般，什么东西？燃烧自己，照亮我。乱七八糟，什么歪理？还没来得及谢过世伯。春闱那天，你也替我考虑着。你自己做得很好，我的这些安排，你都没用着。这份心意一时难得。我这个位子，一人之下，既然能护着你，就多护着些呗。啊，总得给你些时间，待你抽枝发芽，亭亭如盖，就该靠你护着林家了。绝不相负。也不必如此认真，我也不会这么快就退。你且安心，万般烦扰都有我在。哎，这袁先生去哪儿？我等着他下棋呢。要是我悔一步，这盘棋我还能赢啊！袁先生不是办事去了吗？办什么事啊？不知道，不是你安排的。去见男的还是女的？这我哪知道啊？这个袁先生，瞧上去一本正经的，我早猜他道貌岸然了。哎，你说他会不会在外边藏着个偏房啊？你有没有偏房？没有，我心里只有板儿。死离离没有，海棠朵朵没有。哎呀，还有那抱月楼圆梦，这个真没有啊，这个真没有。前面两个也没有。师伯，您这套下的也太快了。也许是看漏了，再对一遍。对，再过一遍，再过一遍啊！
二位仁兄，恭喜二位仁兄啊，金榜题名。潜心苦读，下一次必当高中。诚君贵言。杨晓，现在榜单已出，尘埃也落定了。该去拜访小范大人了吧？哦，那是自然。既然榜单已出，现在登门拜访，就再没有别的顾虑了。我现在就去询嘉玲。嘉玲，你中了！唐嘉玲，我也同去吧，虽然未中，也该上门拜谢。那是自然。咱们再练习一次啊！不用了，已经练了很多遍了。见过，见过。小范大人，你俩也不齐啊，赖我。上次见面有说有笑的，怎么这会儿这么紧张？上回可不知道您是小范大人。对，小范大人也是人。小范大人不是人，小范大人是诗仙。产力，怎么了？连着说。你们三个找我有事儿？小范大人监理春闱之职，对我等来说，当以门生之礼拜之。拜师投效。小范大人以雷霆之威扫清春闱之弊，此等魄力，当受此礼。我等四人心生敬佩，愿为大人效力。四位。哦，程嘉玲看榜时被人挤伤，不能走动，他让我们代为转达对大人的尊敬之情。好，你们四人有3人上榜，虽然还有殿试定3甲，但你们如今已经能算是官绅。做事之礼不能白受，给你们准备了一些做官的道理，送给你们。我想说的全在上面，去吧。大人，先生，学生告退了。先生，学生告退。石展立，你留一下。好好做人，好好做官。不愧是小范大人啊，还可以这样用词，言简意赅，意味非常。侯兄，你看这做人，可是在做官之前啊。杨兄，从今日起，我等便是范府门生了。你我互勉，莫要辜负了小范大人的期望。